魏无羡得意洋洋，去搭着蓝忘机的肩膀，好说好说，韩光俊的旧时就是我的旧时，我就住在云梦，以后有事找我。对于他这种明着抢生意的做法，蓝忘机也只是看了看他，又看看他放在自己肩头的手。通常这种时候，魏无羡就该把手收回去了。不过魏无羡现在他就不收。韩光俊，蓝二公子，我们这么熟了，帮你除个岁算什么呀？别人看他们这样，也道：两位的感情真好呀。弄得蓝忘机的一句不熟没机会说出来，只是眼神闪了闪。他们是不收钱的，所以主人家给了些自己做的小点心做谢礼，再送他们出来。街上传来一阵吵闹之声，听着还有些像做法时摇的铃，吸引了魏无羡的注意力。魏无羡道：这是怎么了？还有别人来除祟？做法事一般都是挑无人之处，因为要避免邪祟狂乱或者反噬之类的事伤及普通人，哪有人在大街上做法事的？那家人道：前几日有些挺傲气的仙门中人来到这里，住了2日吧，也没人拜托他们，他们就自告奋勇要帮镇子除祟，闹了好几天了，也没见有个结果。对了，他们说自己是兰陵金氏的人，这倒有点稀奇了。这是云梦江氏的地盘，兰陵金氏这帮人还帮别人家的地盘除祟。魏无羡有些好奇，叫上蓝忘机一起过去看看是吹的什么风。一过去就看到大街中央摆着一张桌子，那桌上贴满了符篆，有几个穿着兰陵金氏家袍的人围在桌子旁摆阵施法。那个站在正中间的人满嘴念念叨叨，真是巧了，那张脸还挺眼熟。那人眼睛也是够尖的，一眼就在人群中看到了魏无羡，忽然大喊：魏无羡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不正是金子轩那个皮肤黑黑的堂弟金子勋吗？魏无羡有点想笑：你在我家门口挑大声，还指望我看不见啊？他惊到一半顿住了，赶紧低声问蓝忘机：蓝湛，这人叫什么了？蓝忘机低声回话：金，同样也顿住了，再道：金子轩的堂弟。他们已经用很低的声音在对话了，但是修仙之人的耳力完全是听得到的，所以说他们根本没必要这样交头接耳的，弄得好像是故意交头接耳的一样。金子勋气急了，怒道：魏无羡！魏无羡道：干嘛？金子轩的堂弟，你在云梦的大街施法，问过云梦江氏了吗？想不起来就干脆不想了。蓝忘机既然说他叫金子轩的堂弟，那他从今天起在魏无羡的心里就姓金名子轩的堂弟了。金子勋和他那几个随从嚷嚷道：你们云梦的客栈有问题，我们还没找你们说理了。魏无羡道：看来你们还是知道的呀，我们云梦的客栈要是有问题，就该先找我们说理，你们在这胡乱施法，合不合规矩？韩光俊，你来评评理。蓝忘机如实道：不合规矩。金子勋也是奇了怪了，怎么蓝忘机又和魏无羡在一起？百凤山也是这样，怎地在他印象中好像蓝忘机总是和魏无羡在一起？其实是巧合，金子勋见到魏无羡的次数本来就不多，只是那么巧的都是和蓝忘机在一起的时候而已。不过金子勋真没忍住：魏无羡，你怎么又和韩光俊在一起？哪有什么又，他们也就最近才一直在一起。但被金子勋这么一说，魏无羡就有一种被人拆穿了什么的感觉一样，心里有点点羞羞的。为了掩饰，语气就更不好了：韩光俊不和我在一起，难道还和你在一起吗？金子勋被他的话都弄懵了，谁在和他争和蓝忘机在一起的权利啊？这话诡异的连周边围观的人都开始窃窃私语。金子勋不和他争辩这个，道：魏无羡，你来的正好，你们云梦的邪祟伤了我兰陵金氏的人，客栈掌柜还拒不负责，你说怎么办吧？客栈掌柜看是云梦江氏的魏无羡，赶紧过来解释：魏公子，冤枉冤枉啊！话说那日，金子勋带着几个最会拍马屁的狗腿来到了云梦，才说了个开头，魏无羡就打断道：等等，你们几个来云梦干嘛？他语气和表情都充满了嫌弃。金子勋道：当然是现在是莲子成熟的最好时节，而云梦是莲子长得最好的地方。云梦的莲子是很出名的，还有云梦的藕，又大又粉又甜，要不是这些听起来太好吃了，而摘莲采藕听起来又太好玩了，金子勋才不屑来有魏无羡的地方。继续说起那日，他们一行人还特意没去莲花坞的附近，跑到了周边地区，选了当地看起来最最气派的客栈，要住那最最最豪华的房间。但一开始掌柜的是拒绝的，
而且也老实给他们说了，那间房最近闹碎，凶得很。金子勋嘛，其实不太行，也就蹭蹭兰陵金氏的名字。说到闹碎，他与其他仙门中人不一样，没啥要争的气，他并不坚持，想着随口说两句，掌柜的再劝两句，他来个顺水推舟，也就不住了。怪就怪在掌柜的又道：您要是云梦江氏的魏公子，我就给您住了，其他人真不行。听到魏无羡的名字，金子勋就来气，怎么魏无羡住的，我就住不得？掌柜的道：我们魏公子，整个云梦的人谁不知道，就要找最邪的地方住，无论什么地方，只要一晚上，魏公子都能给他摆平。别人真不行，万一出了什么事。都说到这份上，金子勋哪能不住？万一被魏无羡知道了，他岂不是要被魏无羡笑掉大牙？其实他多虑了，他才没那么出名，这些人根本不认识他，而且就算跟魏无羡提起，魏无羡也压根就忘了他这个人。然后金子勋几人就住进了那间房，邪是真的邪，凶也是超级凶。第二天几人是哭着跑出来的，身上还各处都受了大大小小的伤。掌柜的给他们请了大夫，这几人倒好，倒打一耙，把责任都推在了掌柜的身上，还每天在人家店门口摆阵施法，非要抓那邪祟，结果屁都没抓到一个。魏无羡听完一脸的无语，丢人，他要是兰陵金氏的人，肯定不会放这几个人出来乱跑。金子勋指着魏无羡道：我们不丢人，那邪祟是云梦的鬼，有地理优势，这是作弊。魏无羡道：你会读心？金子勋道：你就差把2个字刻在脸上了，我还能不知道你在骂我？魏无羡也觉得自己是表现的明显了一点，只是修行除祟本来就要四方奔走，他们能说出这种歪理，连魏无羡都有些佩服。一想道：那我便也不好出手了，不然会被人说我是云梦的人有地利优势。然后侧手笑笑，不如请姑苏蓝氏的韩光君去看看，是不是真有这种道理。蓝忘机无奈看他一眼，魏无羡撇撇嘴，嘀咕一声：他们先欺负我的。蓝忘机又看看对面，什么都没说，还真就转身叫客栈掌柜的带路去了。魏无羡一脸得意，手上拿着陈情转的飞起，大笑道：诸位，若是没有急事，可以稍等片刻。刚才那话已经是金子勋能想到的最佳借口了。谁知道魏无羡会叫蓝忘机去，蓝忘机还真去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几个姓金的赶紧密谋商量对策。其实蓝忘机也不一定打得过吧，那邪祟挺厉害的。你说出来，你自己信吗？确实他们自己都不信，以蓝忘机的实力，他们过会就该丢脸丢大发了。金子勋大怒，那该怎么办？现在逃也逃不了了。那几人看看魏无羡，忽然有了办法，拉住金子勋悄声道：金公子，不如这样。他们在谋划什么，魏无羡都懒得理，只觉得不能和蓝忘机一起去，不能让蓝忘机看他除祟的英姿，太可惜了。金子勋却像喝了鸡血似的，忽然大笑了几声，大声道：既然等着也是等着，不如我们趁此机会比比剑吧。云梦江氏的魏公子，听说以前的魏无羡剑术很好，不过那都是以前，谁小时候还没点成绩好的课业，只是长大了就不一样了。现在的魏无羡是不带剑的，有人说他狂妄，也有人说他剑术其实不行，现在名气大了，怕输。反正魏无羡连剑都没有，就和他比剑，在自己丢脸之前先让他丢脸，这就是兰陵金氏那几个人想到的好办法了。魏无羡将陈情反手一握，蹙眉道：和我比剑，你也配？几个金氏门生在一旁煽风点火：魏公子配不配，要打过才知道啊。是啊，魏公子难道是不敢？不会吧，这可是在云梦江氏的地盘，云梦江氏的大师兄魏公子都不敢，云梦江是不要面子的吗？魏无羡握着陈情的手骨节咔咔的响。若是在别的地方，魏无羡大可以当这些人放屁，但这是在云梦，这么多云梦的人看着，他绝不能让他们看云梦江氏的笑话。魏无羡道：好，我们打，不过我没带剑，我就用这把笛子和你打，你随意。金子勋道：那怎么行？比剑就比剑，没带你可以借呀。金氏门生又帮腔道：就是魏公子，你还有地利优势的，不用自己的剑来比更好，不然不公平。几人都在笑，有人嘴快道：我看韩光俊不是带了剑吗？要不你问他借？问蓝忘机借？疯了吗？这猪队友是不知道
碧晨是什么一品灵气？如果你喜欢我分享的小说，请点击订阅频道，欢迎在视频下留言，你们的观看是我剪辑影片的动力，感谢您。